我们马来西亚的路不平，很多洞哦，它也没有那种铿铿锵锵的那种声音。当你在慢速行驶的时候，时速20、30这样的时候啦，它会一个叮叮叮叮叮，很像音乐盒的音乐。哇，这个如果3更半夜回家已经很爱睡了啊，很累了啊，然后在那种花园路啊、大慢路加慢慢它给你播这音乐，可能会直接睡着啊。千呼万唤啊！这一台就是马来西亚国产车龙头老大 Proton 旗下的子品牌 eMAS 的第一台全电动车款哦，就是 Proton eMAS 7。它是一台 C segment 的 SUV， 然后通常拍摄试驾呢，我都会直接跳到前面去试驾一下。但是今天呢，做一点不一样的调整，就是先来乘坐一下这台车的后座，因为这辆车的后座真的是太够力了，太爽了。它的这个前面的椅子啊，刚刚我是已经调整到我的一个通常我会坐到比较舒服的一个舒适坐姿了。过后，我现在坐在这个后座啊，你可以看到吗？这个膝部空间真的是超级无敌大，然后这个腿部支撑也是 OK 的。再来就是它的椅背倾斜角度啊，真的是太爽了啊！这辆车的椅背倾斜角度啊，我可以讲啊，是目前这个价位12万以下 C segment SUV 里面没有对手。当然，如果你要讲电动 C segment SUV 里面，更加是没有对手。我觉得这个后座真的是很好坐，然后这个后座好坐到我都忘记做开场了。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S， 我是阿豪 AT， 今天带大家来体验这一台 Proton eMAS 7。影片开始前就要来为大家介绍一个 very good job 的行车记录器。这个 A510是一个前后双镜头的超高清行车记录器，具备了 Sony Starvis 2 IMX675 的感光元件，1944P 的解析度，还有 HDR 功能。它可以拍摄高达60 frame per second， 也就是讲你在开车的时候，有人快速切入你的车道啊，可以放慢来看，而且每一帧都可以保证非常的清晰。这个 A510呢也下放了现在最需要的 4G 无线网络连线功能。当你的车停放在 parking 的时候，如果有遇到任何的碰撞，它会立即向你的手机发送通知啊！花少少的钱就可以买到那么好料的功能，真的是性价比满满啊！如果你们想要买到这个70迈的 A510，都可以到70迈的官方网店，我会把它放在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点击进去查看价钱啊！那现在就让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啦 ，Let's go！OK， 今天我们的这个开车的人啊，就是我们的 Jasmine 小茉莉 ，Jasmine 小茉莉负责开 eMAS， 所以我们就让她来讲解一下 eMAS 开起来什么感觉。来讲一下。我没有开电车的习惯，之前开的是 BYD Seal， 然后这个就是第2辆。驾起来感觉怎样？我觉得它跟油车完全就不一样的感觉，这个太舒服了，整个很像直火了这样。哦，然后很 soft 的感觉，然后就算是那个路，我们马来西亚的路不平，很多洞哦，它也没有那种铿铿锵锵的那种声音。没有错，因为电动车呢没有 engine 嘛，没有 engine 就没有 engine 的声音，没有 engine 的声音也不会有 engine 的震动，没有 engine 的声音，没有 engine 的震动，换来的就是舒适、安静、宁静啊。郭富城之前在体验极氪009的时候啊，是一台大型的电动 MPV 啦，他就讲那个车完全没有 engine 的那种嘈杂声，所以乘坐起来很舒服。eMAS 也是一样，它不需要像极氪009这样子300多千，它只需要不到12万就可以体验到那种宁静。然后电动车其实我还蛮怕一个东西，就是啊，通常乘坐电动车或者驾电动车啊，会有一个很可怕的生理反应，就是那个身体会有一点不适应那个电动车的那个力，会突然来那个力那个 power， 所以会有点晕车，有点想吐啊。但是坐这辆 eMAS 7呢，这样转了一下子啊，我是觉得还 OK， 不会有那种晕车的感觉，真的是很奇怪。也有可能是因为 Proton 他在调教这辆车的时候，他把这辆车调教成比较没有那个爆冲感，这个调教是对的。如果是你把一台车调教到很有爆冲感、很有力，尤其是电动车。电动车的 instant torque 是很强的，所以驾的人如果不厉害控制它的 pedal 的话，这个电门这样乘坐的人就会
反胃想吐。但是今天这一台 E-MAX 7完全不会。然后这个后座表现啊，真的是太宽敞了，宽到我没有试过这个价位这个 segment 的 SUV 有这样子的空间感，真的是太厉害了。这个你要多亏吉利啊，因为在中国其实是有一个双胞胎车型，就是吉利的 Galaxy E5， 就是这一台一模一样。所以我知道会有一些中国大陆的朋友会看我的影片，没有错，你看到的是一台换标款的 Galaxy E5， 在马来西亚叫做 E-MAX 7， 所以真的很感谢我们 Johor Bahru 南马区 Blenton 的这个 AG Auto World 把这台车借给我们体验。如果你们想要买车啊，想要试驾这个 E-MAX 啊，都可以到 Blenton 的这个 AG Auto World 这边可以体验一下这台车。那讲完后座的表现，等一下我就要跑到前座去驾这辆车，感受它，体验一下驾起来是什么样的感觉。哇，真的是很安静哦！我看一下它的镜子，明明是单层镜，为什么会这样安静？真的是厉害，确实有一套。OK， 现在废话少说，我们直接跳到前座去体验它啦 ，Let's go。OK， 现在就换来我来开车啦。身边这位就是 Jasmine 小茉莉 ，Jasmine 小茉莉现在什么车都有卖啊。OK， 这一台 Proton E-MAX 呢，它的排档杆已经没有放在正中间这边了，是放在这个打 signal 的位置了，就是日系车打 signal 的位置，所以要一点时间习惯一下下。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买这台车回去，我相信3天你就可以习惯这个东西了。当然偶尔可能还会不小心去拨到，可能我要打 signal， 然后还是会不小心去顶到一下。当然它是有这个保护机制啦，它是不会爆炸的啊，这个车 OK， 它不会因为你去打了这个 signal 的位置跟它爆炸掉，不会，大家放心。那这个呢，是我第一次在马来西亚路上开 E-MAX 啊，就要细细品尝它一下。首先，这个椅子有点高，因为刚才是矮冬瓜架。我刚才放到很高了，可是我还是看不到那个抬头显示器。这台车呢，它有这个彩色的抬头显示器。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有些人来讲啊，可能一开始会不习惯，因为你的画面上面就多了一堆东西在那边跳动，可能会觉得有一点点烦人。可是我驾习惯了有抬头显示器的车，我是觉得还好。然后这台车呢，它是一个电动车，所以当我们现在这样红绿灯停下来啊，真的很像死火，那个车死火了。没有感觉，没有声音，舒服哦。这种车就是你买来的就是一个舒服，一个舒适。然后因为它是一个家庭式的电动 SUV， 如果你不是电动跑车的话啦，0-100加速根本就不是一个重点了，反而舒适，我觉得舒适是一个重点。那这辆车我驾起来，我 feel 它的话，我觉得 OK， 它的 suspension 是偏软的，是比较舒服型那种软的感觉啊。可是又不至于软到你整个 body roll 很严重，整台车一直很多无谓的浮动，让你感觉很晕车，又没有，不会啊。他之前啊，我用 Model 3 Tesla Model 3载他的时候啊，他跟我讲晕车啊。现在你有没有晕车？没有，我上次真的是，我上次不是坐前面，我是坐后面。然后我一下车，我直接想吐，而且那个反胃的那个过程啊，大概还持续1-2个小时才会好，很严重嘞，怎么这样严重？我也没有拿来拉嘞，我不知道。然后我那个时候呢，我就对电车很反感，他就一直在那边讲不能啊，电动的不可以，会有一个对电车的抗拒。可是这辆 E-MAX 啊，你觉得这样它有扳回一城吗？就是给你感觉电动车其实没有这样可怕。有，因为 E-MAX 我感觉我自己驾或者是我坐旁边啊，我觉得它跟油车其实差不远。它甚至跟那个 hybrid 车很像啊，它就是像 hybrid 车，就是像 hybrid 车，还是依然要打油的那一种的感觉。它也没有那个我们一踩油的那个爆冲感。它肯定是会比较有力，比那种纯汽油车来的有力。可是它的有力是来到比较顺，它不是那种砰砰那种感觉，所以你驾起来还是舒服的，还是 OK 的。然后这辆车啊，因为平时买这种车的人，你们一定是跟我们一样会走一些烂路，会走一些干崩路啊。但今天我们就来走新春路，我们来感受一下驾电动车走新春路是怎样的感觉。这边就是 Blenton 啦 ，Blenton 有华人新村啦。如果你们要试车的话，我不懂那个 SA 会不会给你们来到这里？这里有很多比较不美的路，比较烂，所以你看我们过那种路洞啊，你看不美，我故意去撞一下。OK 啊，很好啊。它没有那种你一到洞就动，
然后要上来的感觉啊。对，它不会有那个很硬的感觉，它是比较软。可是它软了过后，它又不会在那边抖一抖，好像海浪这样啊，它不会有那个感觉，所以你不会有晕车的感觉。那种好像有海浪的感觉啊，就是你过了一粒墩哦，它还在那边给你摇多2、3下，那种就真的是会晕车啊。这辆车我觉得它在这一点 suspension 啊，我相信他们之前把这辆 Galaxy E5 啊带到 Malaysia 来，包到好像斑马这样，在做测试的时候，一定是有在为它的 suspension 做调教，所以它的这个 suspension 我觉得给日常使用、家庭使用啊，我们不要讲跑车啦哦，肯定是 very good 啊。不过这辆车有一个我不知道收音收不收得到，你们仔细听，有一个 hotel 的音乐。当你在慢速行驶的时候，时速20、30这样的时候啦，它会一个叮叮叮叮叮，你在音乐盒的音乐，哇，这个如果3更半夜回家已经很爱睡了啊，很累了啊，然后在那种花园路啊、大曼路、加慢慢的话，给你播这音乐，可能会直接睡着，不是可能会上演那个鬼戏。这个音乐其实是在提醒人，你的车在慢速行驶。为什么要提醒？因为我们电动车跟汽油车完全不一样哦。电动车在慢速行驶的时候是完全没有声音的。你在旁边走路可能都不懂它来，除了那个轮胎滚动的声音。所以这辆车真的是很安静、很舒适、很舒服，舒服到需要用这种音乐来提醒旁边的人，哎，有电动车来。那当然不是只有 Proton E-MAS 这样子啦，很多电动车品牌都会用这个 setup 来做到提醒。OK。那一直讲这个车很舒服，很舒服，是不是在侧面讲这辆车没有力？其实这辆车也不是没有力，它肯定是有力过1500cc Turbo 的那些 SUV， 我觉得，尤其是它的起步，当你一脚下的时候。它就是那种 hybrid 车，有电动马达辅助的那种冲劲，还是有。可是你买一辆电车 SUV， 我觉得你不会买来跑吧？啊，难讲啊！我每次在highway上面遇到那些 X70啊、JQ J7 啊，哇，快到啊！可是这个是一部分的人呐、不是每一个人都会买 SUV 来这样子加啦。所以我觉得这个 Proton E-MAS 7它的定位很明确，这个就是一个舒适的家庭车。怎样的舒适呢？乘坐起来也舒适。我坐在前面，我觉得这个椅子很好坐嘞，很舒服，软软的，像沙发这样。尤其是刚才我坐在后座，这个后座超级舒服啊，没有对手，太舒服了。然后它的 interior 全部东西你看得到的、摸得到的，它的 build quality 都不错，这一点真的是值得赞赏啊！我希望有一天我可以把这辆车长时间的借回去体验一下，可能体验2个礼拜。我想知道到底这辆电动车是适合怎样的人来买。OK，U-turn radius 来试一下。哎呦，这个 U-turn radius 也是算蛮小的。OK，approve，very good。啊，现在直路啊，我们加速一下，不要讲没有拍加速了啊，加速。哎，也是有力耶，这辆车不要开玩笑啊！有一点你自己都抓不住那个 steering 的感觉。它加速很快啊 ，instant torque 很强。可是刚才我一开始到现在，我都没有用这种方式来加嘛，我都是顺顺的踩油门。它给我感觉就是好像那些 HEV 的车，就是 hybrid 车，就是有电动马达辅助的那个力，可是你又不用打油，适合什么人买呢 ？Proton E-MAS 7，你觉得适合什么人买？我觉得如果你是住 landed 哦，或者甚至你是住公寓啦，在允许之下，就是你可以装电充的情况下，然后你家又有装电充是什么东西？充电桩。装充电桩的情况下，然后你家已经是有一辆油的那个代步车，我觉得是可以买一辆电车。我觉得买电动车的家里一定要有一辆汽油车先，或者 hybrid 车先。电动车呢是给你每天日常通勤来用的，不是给你每天驾去 JB、KL、槟榔，不是 OK。你那种情况的人不适合买电动车。可是如果你是跑 sales， 你的工作是一天要驾300公里的车，E-MAS 还是可以做得到啊，300公里对他来讲还是没有问题，它的续航里程还是多过300公里。那如果你每天的续航里程，好像我这样啦，去 office 然后回家这样子，我的里程啊一天这样子大概只是50公里，这样买电车就完美了，你懂吗？你不需要每天充电，就算你要充电，你充一次你可以耐很久。如果你是在家充电，你是 landed 的屋子更完美，因为你可以回家直接 plug 下去充电，就好像你的习惯，每天拿手机回家，在床头那边就是嘟下去，然后你去冲个凉，什么吃个饭，然后再拿手机继续玩，对吗？你就可以保持你的手机一直有电。你的车也一样，回到家充个电，睡一觉，明天早上起来你的车就满电了，满血复活的情况下，你又可以用好几百公里。我觉得这个就是适合买电动车的那一些族群啊。所以我现在适合买电动车吗？我已经有汽油车了嘛，对不对？那我没有landed的屋子就 OK， 就是这样啦。做结尾，结尾就是买一个landed咯。
所以接下来，如果是大家有想要买车、想要试车，不管是 Proton 也好，任何车款也好，都可以找我 Jasmine 小茉莉。影片下方可以找到我的联络方式。喜欢我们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还想看我们拍什么影片、试驾车、什么车款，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啦。我是RATH，我是 Jasmine 小茉莉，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